我们刚刚一连串都在讲，这一次的香港火警真的是整整1天的时间，全世界都看在眼里之外，香港人这个晚上一定睡得非常非常差。结果没有想到是火不是灭了吗？结果今天下午就风吹来，你看到这个画面，其中一间又烧起来了。这把火从昨天下午2点多开始烧，本来烧到今天的凌晨，以为已经受控了。出动1000多人来扑灭这个火势，结果没想到到了今天下午又复燃了。对，为什么会复燃呢？主因当然就是风。那当然，你复燃的时候，里面的搜救就会增加它的困难度。所以这时候就有人在讨论说，为什么？因为这是一个高楼火警，为什么不使用直升机从高空救人或者从高空射水？那其实港府在考虑这个的时候，其实是有个很悲惨的过去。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我们刚刚讲，你刚刚提到一个重点，为什么它会复燃？就是因为有风，对不对？那当时其实1996年的时候，当时香港的弥敦道曾经有发生一个很严重的大火，叫做嘉利大厦的大火。你说那个火警，它是回归前的，对，97年回归嘛，它就是回归前1年，96年就发生了一个悲剧，一样是火灾，一样是5级的火灾。当时呢，就是因为港府他急着救人，那他就派了直升机过去，结果他没有想到直升机它的尾翼会产生一个气流，然后叫 rotor wash， 那气流就产生下沉气流，那就引发这个煽动效应，就是 fanning effect。那 fanning effect 会出现3种现象，第一个就是什么？第一个就是 N 它的烟会直接被搅进去，所以整个搜救视线完全看不到。第二个是你原本没有烧到的地方，会因为你强大的气流把火焰引燃到这个地方。对，第3个就是最致命的，就是你把什么新鲜空气导入火场，所以导致火烧的更旺，所以它就成为号称这个香港半个世纪以来最严重的火警之一那你知道它这个案子，它跟我们现在这个鸿福苑有一点不一样。鸿福苑它是由外烧到内，对，这个案子则是从内烧到外。它是在换电梯，它这个15层楼高的建筑物那它里面有4部电梯，里面往电梯的那换电梯的时候呢，就在焊接，高楼焊接，在11楼焊接的时候，火花掉到1楼，那1楼有竹棚，也有木屑，还有一些易燃物纸箱，导致1楼开始往上烧。它1、2部电梯在维修的时候，就有住户闻到臭味啦。那还有发现有一些黑烟，所以就跟管委会反映嘛，管委会就说，你们不用担心，因为我们只是在换电梯，所以他就贴了这个公告。那所以当时11月1号的时候，他贴了这个公告之后，很多住户就想说，那可能就比较安心了，它只是一个维修工程而已。没想到11月20号再换3、4号电梯，就是我们讲的火警的时候呢，就是因为很多人就是因为看到这个公告，以为可能不用担心，你不用惊慌，所以他们没有来得及逃离。因此呢，当他们发现有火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他们甚至怎么样？有人是躲到这个分离式冷气机外面的这个户外架，对，这个冷气架，对。那有人则是跳楼逃生。跳楼，那跳到那个遮阳板上面，那有些人是活下来。我们以前跑社会，你跑过社会，我问你，以前在火场，通常我们找到死者，有一些部分是什么？是呛死的，对，他不是被烧死的，他是直接焦黑的那一种。但是这个案子其实大部分是焦黑的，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们刚刚讲，它直升机整个在打那个气旋的时候打进去火场里面，所以整个火场温度往上窜升好。接下来你可以看到当时的媒体怎么形容它？他说就是半世纪最惨的天灾。他说恐怖屋，接下来这4个字令人毛骨悚然。他说满地人骨，甚至有一个珠宝店里面发现几具遗体，你知道吗？22具来不及逃生，就直接被烧死在里面。后来等到这个火舌获得控制之后，里面的建设人进去里面发现里面的遗体都脆狗，拿起来也变成灰。所以我们当然是为香港祈福，为这一次的火灾祈福。同时，我们也是呼吁台湾的政府必须要检视我们的消防法规应该要如何的强化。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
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